是老师，谢谢你教会我很多东西，不仅是知识习题，还有很多生活的道理。老师老师对不起，有时会惹你生气，可你仍陪我一起，关心我保护我教会我珍惜。No problem， 大家记得在教师节都要跟亲爱的老师说声教师节快乐。